皇上驾到！皇上，快快快！起来吧！谢万岁！父皇母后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李浩来救我们，他已经把众逆贼拿下了。走，跪下！景玉，这回你可死了心了吧？朕早就看出了你的狼子野心，不过怜你幼小，不忍割出你的王子之位，才造成了今日之大患。这条路完全是你自己走的，不要怪朕不讲情面。来人，把这两个畜生推出去斩了！啊！父皇，儿臣实在是不愿意看到父子相残、兄弟相争的场面了。金皇啊，不要因为一时的心慈就放过身边的大患。你以为朕不心疼吗？可是要饶他们的性命，那是万万不可的。如果父皇不愿意饶恕二皇兄，那就请一起治儿臣的罪吧。因为儿臣实在不愿意再这么痛苦地活下去了。金皇啊，你都把朕给弄糊涂了，难道斩头你也跟着凑热闹？父皇有所不知，臣儿当日对九皇帝一样心存嫉妒之心，从背后偷袭他，令他变傻的就是我。你锦皇，你这个畜生！朕这个大手是不用做了，你干脆把我气死得了。我再问你一句，你承认是自己暗算景浩是吗？来呀，把这三个不孝的畜生一块斩了。等等，父皇，今天是谁做主啊？是你。昨天晚上你我商量今天计划的时候，我是答应了，今天完完全全让你做主。那就让我来做主好了。好好好，你做主。父皇，请。二皇子景玉一谋犯上，但皇上本着一颗善心饶他一死，判他充军编外。景恒、景皇行为鲁莽，被人迷惑，现在就判他们闭门思过。放心吧，不会那么便宜吧？是谁做主啊？
你做主，你做主。嗯，谢九皇帝不杀之恩。九皇帝，为兄错了。九皇帝，为兄也知错了。知错能改，善莫大焉。文香教我的。希望你们将来能够洗心革面，重新做人。是。嗯。景浩，景浩，朕知道你在装疯卖傻，所以传位给你，逼你承认。你答应我，今后不要再欺骗父皇了。父皇。今天这个计划全部都是文香、艾尔、李浩、李文虎想出来的，我没有骗你啊！装疯卖傻，朕不管。从今以后，朕的一切都交给你做主了。那可不行，我只是做一天的主。景浩，你不会这么赖皮吧？哎，你看你，你已经装傻这么久了，已经舒服了这么多年，而朕，哎，这么多年是战战兢兢的过日子。你体谅体谅你父皇啊，也让朕舒服一下，也让朕啊傻一回。哦哟，怕哟，什么玩意儿，谁怕谁呀？父皇扮傻真的很有天分，你是傻王。我看你才是个傻王呢。睡会儿觉。父皇，别装傻了，起来吧。各位，今天是父皇大寿的好日子，我们不如一起来为父皇祝寿吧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。驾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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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驾。快点，千万不要让景浩他们溜了。没事，皇上，我认识一条近道，能堵住他们。那你还不快带路？是是是，快呀！驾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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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不是说这儿有路吗？这路在哪儿？这路，路，小人记得确实这儿原来有路，可这路是不是让人给移走了？糊涂！皇上，您慢点，您慢点，这边。父皇，皇上，浩儿，你把父皇给出卖了。父皇，你身强力健，你再多做几年皇帝吧。哎呀，我已经做了几十年了，我累了。那你就等我儿子出生之后，你再立他为帝吧。那要等很久吧。快啦，文香已经有我的小孩了。王爷，你把我扔下，我怎么办呢？李文虎，
其实你拍我父皇马屁，这样更有前途。那你们上哪去啊？我也要带我们游山玩水，逍遥自在去啦！皇上，有我李贺保护王爷，您放心吧。皇上，有二伺候王爷，你就更加放心吧。嗨，我是放心呐，但是我不甘心呐。父皇，你帮我好好照顾王妃啊。李贺，我们全速前进，加快速度，让他们追不上我们。好，好，再见，再见。